家有一老，如有一宝。我们家有四位长老。那么熟悉我的小伙伴都知道 Mira 呢是自己成功帮双方父母申请到美国的绿卡，他们都已经来了。那所以就这期接着去华盛顿接父母的一个过程，然后大家聊聊这个我们帮父母办绿卡移民的一个过程是怎么样。I keep waiting for you to call. I'm thinking that I'm gonna need a miracle. Wasted again. I tell my friends I'm feeling like you're coming, 'cause I feel the sun. I'm waiting for the special touch you give. I'm needing it more than I ever did. I don't wanna be a sacrifice in love. For you I will. 嘿，大家好，我是 Mira， 我回来了。这2天北卡特别冷，那不知道大家周末过得怎么样呢？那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时间性其实头尾从我们要申请入籍，然后帮父母拿到那个绿卡，头尾呢是要有3年的时间。那当然了，因为中间是经过疫情啊，那可能移民局处理的那个案件时间会拖长，这个不一定。但是呢，要远比如果您父母已经来这边旅游了，然后转换身份的那种情况会慢。因为我们有一些朋友，然后他也是通过转换身份帮父母申请的，那就说呢几个月时间就可以了。那我们可以看到呢，其实最主要的是首先来到就这个美国移民局 USCIS， 就是美国移民局。那新移民要首先入籍，然后才能有条件帮父母申请绿卡。那我们入籍那个规划 N400 就是在这个里面申请的啦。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啊，一路走来的话，其实我们15年已经进入美国，然后到5年之后才能可以递交。虽然说是可以提前申请，但是它系统比较傻，就是你要填那个residential history 居住时间的时候，你差1天它都不能让你填下去，所以你必须要等到那一天到了居住满5年了，然后它才可以到下一步。不过这是呢，主要是说申请父母。然后如果大家对这个规划申请就是怎么入籍这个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告诉 Mira 在以后的视频再分享一下。那这个你也可以看到，其实申请入籍呢时间也是算是挺快的，我们9月份就已经完成申请了，因为从7月份开始递表填表，东西还蛮多，要填东西还蛮多，然后一步步的，那么过了大半年的时间呢，就可以收到那个通知去采样了，然后10月份就可以去面试，然后就可以公民纸下来啦。那其实公民纸下来的那一刻就可以去申请父母了，但是 Mira 就拖了一下，所以就比较迟。可以看到呢，就是我们12月的时候才开始填表，因为那时候 Mira 怀孕了嘛，所以也是比较累啊那样子，然后到12月30号赶在年末最后那天才递交上去。这里展开说一下呢，就是公民申请亲属是这个 I-130， 就是请愿的那样子申请过来。那这些呢是我们基本是需要的东西。这个要说一下，就是父母姓名地址的中英文，就是它需要有这个对应的中文，就是 native character 显示出来，然后英文那样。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在那个 USCIS 移民局官网上面每一个 case 都能看到的，它上面有这个 case history， 就是看到我们是30号递交，然后一直等到很久啊，它这个等到2年的时间，2年多的时间，移民局才这样子批准下来，并不是说移民局批了下来就 OK 了，其实这个才是第一步。我们接下来去看一下。
然后呢，就这个批准之后，你就会收到类似这样子的一个邮件。在美国这边呢，就是其实电子邮件是非常重要的，因为他们很多东西呢，都会以电子邮件的形式通知你，上面有一些链接呀、一些 information 重要的 information。你拿到这个之后呢，就说明它是转到去下一步，就是那个签证中心 NVC 签证中心那样子，它上面有这些 case number 啊，还有 ID 啊，这些是最重要的一些 information。然后你才能进行下一步。到下面这一个网址上面，填资料。虽然美国呢，它很注重 household， 就是一个家庭为中心，但是所有的这些递交申请，即使是已婚的双方夫妻，那还是一个人作为一个申请表递上去。所以呢 ，Mira 要帮4大长老弄，所以要重复填4次。然后这里再展开说一下，下面这里呢是有写petition 的。petitioner 就是我是请愿者，然后 applicant 呢就是我父母申请者，然后 petitioner 呢就是我们这个请愿者，所以是有一点点的不一样的。那回到这里，移民局批准了之后呢，他会递交给签证中心，那签证中心呢就会让你上这个网站，就是领事馆的一个电子申请的一个中心，去填下面的所有东西。还是蛮多的，因为所有资料都是挺多，所以呢，Mira会建议你就是另外新建一个文件夹或者是一个文档，把所有的资料，包括父母的，就是你要申请的他们的那个过去居住地址，然后工作历史，这些都以英文的形式就是列出来，包括他们的那个 passport 号码呀，还有这些所有的 login information， 就是 case number、ID 这些。因为呢，就是你每次登录都是需要这些的，然后你同一个，比如说你居住的一些信息啊，一些工作的信息啊，你都是要重新填的，包括是上学的信息也要，就比如说我们的4大长老已经退休了，但是呢还要填他们的那个学历，就比如说从高中开始的学历，所以这些呢就是在尽管还没有收到这个letter 可以到下一步的时候，可以提前跟你们的父母啊，或者是需要申请的，他们就让他们先把所有东西都列出来，中文也好，怎么样好，然后你们可以提前先翻译成英文，列出一个时间性，然后归类到一个文档里面，到时再填进去，这样子会快一点。到下一页了，这也听了太久。然后呢，来到这个呢，是一个非常有用的一步步教你怎么走，就是移民签证的一个 process。它这个上面有12步那么多，那它上面是分了颜色的，就是个 petition 就是我们这边申请父母过来是要做的东西，然后这个 applicant 就是父母他们应邀就是被申请绿卡的那个，然后黄色的是我们双方都要去做的，它这个会解释的蛮清楚的。在视频的后面呢 ，Mira 会把这些所用到的比较常用的这些网站的链接呢都放上去，所以记得看到最后哦。那 Mira 这么用心去总结这个过程，那希望大家可以关注、点赞、收藏。那我们继续。那所以呢，虽然这里是写了12步，但是其实呢，就是终归有一些呢，它把它拆开了，比如说这个 scan document 都算一个，就扫描都算是一步。这个呢就是刚刚我们进去的那个电子签证申请的那个签证中心的那个网站，你可以看到我们其实要填的东西是蛮多的。那首先是肯定要给钱，给钱是最重要的，可以看到就是500多一个人那样子。然后就要填这个 IV application， 就是那个 immigrant visa， 就是这个 application， 俗称的 DS260， 就是移民签证。内容是非常非常多的，再加上呢，它是需要一整页填完之后才能按保存到下一步，不然的话，如果你中途不知道怎么填下去了，然后你要等父母那边再给信息你啊，然后你再回头填的话呢，因为它这一页没有完全填完的话呢，它是不能 save 不能保存的，那只能又重新再填这一页了。所以呢，这才是 Mira 就是提醒一下大家，就有一个文档，建一个文档，自己保存好，把所有的资料都列举出来。那可以看到呢，它基本上就是有这些流程啊，然后这个是我啦，那这个是父母啊那样子。这里呢，我整一个的案例呢都是用我妈妈作为一个例子。那当然呢，是因为我们4大长老都有嘛，各自都要有一个各自的那个申请表。那有一些他跟你的沟通啊，需要交什么文件呢，它都会出现在这里这个信息框里面。那这个呢就是那个 DS260 DS260 的一个首页的一个截图，就这样子，它每一个下面都有很多要填的。
OK，那现在由于时间的关系呢，所以这个视频要分开上下两部了。我以为一个视频能搞定，然后展开说的话就太长。那么就暂时到这边，然后到下一步的话，继续留意 Mirror 下一期的视频。那我们就下周再见了，拜。有冇你好誇張？而家我錄音你唔好嘈啊！